烧稻草这个旧式农村活动，因为城乡发展的关系，早互列为违法行为。依照《空气污染防治法》第67条第1项规定，违反共法第32条第1项，会罚新台票1200块以上10万块以下罚金。最近拄好，大家当咧挂稻啊，有一寡稻草，一寡农民会去烧吼，你若烧政府会甲你罚钱，所以讲尽量唔通烧，大家会使用稻草分解菌、腐化菌啊，这会使互稻草烂去。农民所生是原本伫北部担任教职，退休了后倒来家乡做农民。伊表示，伊使用稻草分解菌真久咯，效果是相当袂歹，佮较是对环境真友善。伊规块农地嘛，因此会当成功申请绿色保育农地。像即个中华稻田大规模发生稻仔倒去的现象，伊是一支稻仔拢无倒去。这稻草你若也困落去吼，差不多1礼拜到2礼拜中间咯，伊即个腐化菌就开始作用，作用咱即个稻杆吼，伊就会合化。那合化的话，伊就会变做讲产生我们所要的微量元素跟氮磷钾这样子。那这样的话，对这一块田就可以减量，对于化学肥料也好，有机肥料也好，你就可以减量。不但不会产生空气污染，不然的话你燃烧会产生空气污染嘛。那不但不会产生污染，还会有那个肥分在，所以对于来使用，我使用了好几年感觉效果很好啦。在使用的时阵就是讲伊这肥是碱性的啦，碱性的，所以你要压的时，要压落去个腐化的时阵你要戴一个手套，较袂去夹着手啦，一般咧做田的人手拢较高啦，应该还好啦。对空中看落去，稻田规片烟蓬蓬，拢是烧稻草造成的。可能有一寡农民认为，敢若有安尼，该当互肥入去土地。但是科技即马愈来愈进步，这农民嘛应该爱思考，是毋是爱对着时代，加吸收一寡新知识。新中华新闻里面洪可比采访报道。